这叫白沫碳化打印机。这些就是车队，20来个车，做 local 配送是吧？什么也干。压烫界的精英选手，一天15个小时能压3000件。你想想自己的老婆，也都瞧不起你，自己亲妈接受不了，也是天天骂。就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人理解你，他们认为你就赌博输了，不干正事儿。你好的时候怎么的都行。到美国来那时候，一天500-600个人翻墙进来，生活要比路上难20倍不止，生活太难了，你找不到工作。这些年应该是这3-4年这时间，对我是一次重新的洗牌。我感觉现在想想反而更好了，知道那个要干什么，但是就是孤独，小孩子光这有个爸爸，但是这个爸爸一直那个视频的时候，你那有黑天呀，我这里白天，有些东西他从小他就不理解很多事情，能把孩子接过来就可以了。现在条件好了，是吧？有合适的就在这边安个家。Hello， 好久不见。今天来到洛杉矶的工业市，来这边采访一个移民，也是朋友介绍认识的。他在这边开了一个工厂，然后今天我们过来看看他这个工厂，顺便也了解一下他这个移民故事吧。这就通过，这叫白沫碳化打印机。OK， 用这个。那这个打印机是中国进过来的吗？还是哪里的？美国也有，现在有供应商。也有供应商。对，因为一般从这边买贵，但是它售后有保证啊，它可以维修，有维修，因为它毕竟维修咱不专业，是吧 ？OK， 坏了很麻烦。自己会配这个的技术人员吗？还是直接全部就是供应商来刚提供？开始我自己学啊，我自己学会之后，我再带了这么一个我山东老乡技术员，叫安迪就行。安迪，你是从中国什么地方来的？我山东人，我老家祖籍是山东烟台，到济南上学就在济南落户了。什么契机你是要移民到美国来？我不是移民，我是负债了。咱们来了这里，你肯定是要有一个移民身份，你才能长期在这里待着。其实当时就是负债了，找不到任何出路了。什么时候大概？从22年开始亏损，搞那外汇啊。22年那是疫情的时候。对，前几年我是一直挣钱的，但是在22年我就行情没把握好，看的也不是很准，我又一意孤行，亏得挺惨之后，心态就乱了。你怎么做都是错了，急于想把这个办回来，我又去贷款，各方能筹措的资金都筹措了，反而已经成为一个投机者了，输得很惨。是不是有点那种赌徒的心态了？感觉对，那时候和以前不一样，以前是投资，我一年有个20%收益就行了，但是那时候就不行了，我急于要办回本了，因为我每个月贷款都有20-30万，我要从这金融市场挣出钱来还这个贷款。你每个月要还20-30万。后来我贷了将近1000万，我的天！因为我前期已经把自己老本1000多万亏进去了，对，后来就没有钱了，我只能又去贷了之后，我每个月就还。像有些工商银行这些建行的，可能一年连本带息一块还下。很多平安这些就是你贷了之后，你必须每个月要还，所以说压力很大，挣点钱还，已经慢慢我就还了，可能8-9个月，我已经充不了了，很多人都不知道。包括我自己，我老婆、我妈这些，所有人都不知道我那个。我当时也是自己在这顶着压力，这赶鸭子上架了，不敢跟家里人说这个事儿，还是什么？一个男人，你和家里有很多事情，我认为我都是从小我自己独断专行，想扛下来。当时就暴雷之后瞒不住了，捂不住了，他们才知道。对，知道了之后，那时候毕竟我还能撑嘛，我当时就开始什么离婚了，乱七八糟的，该解决这些问题，就准备自己解决这些问题嘛。能卖的房子，我先能抵掉的就抵掉，能给老婆孩子弄个房子，先住着，就这样。父母那时候跟着那心了，父母比较农村嘛，烟台农村，我是我们村第一辆奔驰宝马，就是14-15年的时候。14-15年，那个时候经济还是可以的。对，我那时候我从小虽然没下什么力，我善于投机取巧，所以也导致我最后的失败。这投机取巧是不行的。10年到16、17年这附近，我感觉是投机取巧是很挣钱的。我干了很多都是暴富的，我一年都能挣这些钱，也导致我后来我就不会去下力气挣这个钱。然后那个外汇是属于
炒外汇。炒外汇。当时这个国内现货平台，就国内那时候很多，我研究了个叫什么叫 AB 仓套利，这是交易所。就比如说我是交易商，发展你当代理，你拉一个客户进来，你不是亏掉了100万，拉这个客户亏掉100万，交易所拿走20%或者30%，你挣70%，就是坑的是客户的钱，你就让这客户正常交易，98%是亏损的，有2%是挣钱的。这就是交易商就挣那个钱，就是这种，这算是内幕。我当时就了解这个东西。比如说，我拿我妈身份证去，当时要什么大元银泰啦、青岛九州这很多平台，我就和他签协议，我拉进来客户，亏损了，你就要返我80%，平台不白减20%吗？我就拿着我妈的身份证，我舅舅的身份证上你那开户了。我在另一个交易所，我也是这样和你签协议。这不签了协议之后，我在一个平台买上100万的涨，我在一个平台买100万的跌。刚开始我没那么大资金，我就是120万买涨可能对了，因为行情反正有一个是对的，有一个是20万，到最后可能就40万，这个20万就能全亏了，对不对？我这40万我就可以出金了，是不是？我这是40万了，我本在这儿，但是我中间有手续费，到手可能38万，亏损这家20万，他要返给我80%，可能是16万。我这样一个程序下来，可能就是50多万吧。对，所以这叫 AB 仓套利。那几年中国金融监管都不到位，后来只持续了很多年。我在这上面 AB 仓套利，我感觉我干了3、4年，我就这么一点滚，也没有任何风险，就这么滚，不断的借身份证、注册公司、弄平台，专门打平台。那实际上套的那些利息是一些基础投资人的一些钱。我这个就没有套，我套的是交易商的钱。交易商，对，他们本来就自己就不干净，但是他们肯定也是坑了老多消费者了。所以说，我就当时抓住这个漏洞，挣了点第一桶金，就干了很多年。国家可能在15、16年那时候开始监管查这些东西，后来就把他们这平台就全部关掉了。他们也都是有什么证商所、什么都是正规大连什么金属交易所，也都是有地方政府背书的，但是确实坑了太多普通老百姓了。后来都关了之后，我就开始，他们说国外有外汇，外汇的杠杆更大一点，因为我玩的都是400倍杠杆。我的天！所以前5、6年应该是一直是挣钱的。这个东西就怕你上头，是吧？就和那赌博是一样的，你今天赢点，明天赢点，你输的时候是个大的。我认为我自己5、6年一直是盈利的，我自认为自己是股神了，我对行情的判断就没有失误过。但是这个东西你错一次，就可以让你灰飞烟灭了。就这样，最后就没有办法了，窟窿太大了。亲人也好，朋友也好，各种压力，弄得是自己也想自杀。因为感觉一直以为还行，一下最后让人传的村里，我妈打电话，你看村里传你怎么回事？丢人现眼的。那个朋友以前整天狐朋狗友也多，你比如说夜总会，是不是天天去，一个星期最少去2趟？那个结果这些人在背后说是谁，因为我来钱快嘛。那时候我就说外汇就是我的提款机，我想什么时候提就提，我一天提个1万2万人民币，那不很轻松吗？但是后来等你倒了之后，你再想借钱，很多连不回你信息的，就是看人性，你就看的就特别透彻，自己的老婆也都瞧不起你了，对不对？自己亲妈接受不了，也是天天骂，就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人理解你了，对不对？他们认为你就赌博输了，你不干正事儿，你好的时候怎么的都行。当时我孩子2岁，只有孩子到家之后，爸爸亲亲，那时候不会说话，爸爸亲亲，亲亲，感觉就是得为孩子再坚持，找个出路。我本来想出海当个海员，一年挣个10来万，债务先不解决了，就刷抖音，就刷出走线来了。我就看了看，他们说割腰子什么的，割腰子也得赌一把，死都不会，死怕穷。最后我同学那时候挺好，趁个几千万，给我拿了10万人民币，我就一路着来美国了。是22年就出发了还是23年
2月份第一次出，被济南边检给涉嫌偷渡。为啥？我提前订了一个去厄瓜多尔的机票，他就看你那个地方，他一扫你这个东西，他就知道你要去厄瓜多尔。我说我去厄瓜多尔看看足球，世界杯刚结束，我要去看看厄瓜多尔踢球挺好。他说我就告诉你，去厄瓜多尔的就没有回来的，都是北上的。我说什么是北上？他说北上你不知道干什么的吗？你不是去美国吗？我说不是，我不是。我说我就是那唯一一个不是去美国的。最后他把我护照还有美金、手机全部扣了。济南边检把我给移交给了济南市公安局，济南市公安局又审。我一看这事儿也不大，顶多拘留半个月什么的。但是他把我东西扣了之后我走不了了，我又去出入境管理大厅，我又去补了，过了20天，真是又寄来一本。我现在不能从济南走了，我就去了珠海，去澳门。对，从珠海我寻思走那个卡叫什么呢？港澳通行证。对，港澳通行证。我寻思我直接走自助，他们说走自助就行。结果我就自助，我一扫门就开了，进去了。下一个是录指纹还是录什么的，门不开了，2个警察就来了，然后看了看我，又把我领到边检警察局那，又把我关里面去了，又审了1天，又给我劝返了。我后来第二天我又打车去了深圳黄冈。一样，他们把我在系统里标记了之后，后来我有一个骗子，当时我不知道是骗子，他说只要你有护照，给他5000人民币，他就能开埃尔法把我送到澳门或者香港。我寻思也行，收了我钱之后，把我送到珠港澳大桥，说你直接过去行了，我有关系，你直接走就行了。他让你走过去，没有关系吗？他不骗我吗？我当时我说这个钱你就拿不走了，我说好的。到地方我给你钱，对，这不最后他说你要是不给我钱，你过去了，我就怎么举报我还是怎么回事？我说你想怎么着？我说我只要能过去我就给你钱。我过去之后一递护照，边检警察就直接又把我弄到，那已经第4次还是第5次，我自己都崩溃，我知道我出不去了。后来就在里面又审了我6、7个小时，反正每一天都要在里面关6、7个小时，坐那个小板凳。内心里是崩溃了，不断的问你那些问题，为什么一直要出去？他问我也不会回答呀。我在这方面心理素质挺强的，我就是要出去看看。我说你们为什么不让我出去看看？我说哪一条我违法了？我是拿着你们批准的护照、批准的港澳通行证，我合法买的机票，我哪一点涉嫌偷渡？我不承认。等于是这么多次一直没给我定性，没有实质性证据。珠港澳大桥，我就说你们这个纯属执法有问题。后来他要把我移交给珠海什么刑侦还是什么，打电话给那个部门，我在那听着。他说这个人3番2次的想出境，都已经劝返他好几次，他就不听，他就非要出去。他们说他有什么事儿吗？身上？济南公安局这也没抓他们，深圳也没抓他们，到咱珠海你们解决就行了，你扔给我们干什么？毕竟我这种案子对他们来说没有油水。对不对？他不像那种别的案子还收点油水什么的。那个时候你的暴雷有没有影响到你？那时候我征信还是好的，我来了一年之后，我才成为那个失信被执行人。最后这个系统它提交上去之后，就是个边境系统提交上劝返程序之后，劝返我3次还是4次之后，他可能系统上提交不了了。你再要把我劝返，可能得有个正当的理由。那他就给上边领导说，那只能放我出境。他说你愿不愿意走？我说肯定愿意出去看看。在下午应该4点来钟，派了个政委下来给我做思想教育工作，说看你也不像做坏事的人，讲了一堆政治思想教育课。最后把我领到珠港澳大桥去，他说你下去买张票就到香港了。然后这些基本上就没技术含量了，就是一个这个就是快慢的问题，这个这个就属于劳动密集型。对，这个熟手的就是增加速度。这兄弟应该是压趟界的精英选手，一天15个小时能压3000件。一天，他如果赶工的话，他一天要干15个小时。对，15个小时能压3000件。那你的这个订单量还是挺可观的。订单可以。然后这是打包机，现在还没等下午的时候开始打包。OK，等于说上午这个时间段基本上都是在生产这个图案。对，图案剪图备货，下午就开始打包，开始压完之后就开始打包了，连衣服打包。是这样的。去了香港我就没敢多待，
我就买了张机票直接飞迪拜了，从迪拜待了3天，想从迪拜直接飞厄瓜多尔，结果那个荷兰航空就和我说中国人不能上这趟飞机。其实你看吴京那时候就说一本中国护照就是通往世界各个国家安全的通行证。其实你整个过程中，只要你掏出中国护照来，不是被抢就是被欺负，被瞧不起。对，就是卡你，对，或者是卡你嘛。对，当时就航空的，我也不知道哪里人，他推我，推你为啥？我说我为什么不让能上这趟飞机？他说中国人就不能上这趟飞机，就这么推我让我走开，你知道吗？我又不会英语，我拿个翻译机，最后又在那个时候正好还有几个没让上飞机的中国人，我们就去了那个叫土耳其，结队去了土耳其，这是我第一个队友，小孩迪拜去了土耳其，对，那里就没什么卡了，那小孩带我到了厄瓜多尔。他会英文，到了那儿之后是考验体能，是吧？智慧还有勇气了。这确实是一路什么哥斯达黎加、哥伦比亚这些巴拿马，这不就一路就到了这。大概什么时候到的美国2023年4月12号把我放出来的。4月，应该是4月8号到的德州移民监狱，关到移民监狱了。12号我飞到洛杉矶。我当时没有钱，飞过来之后在圣安娜国际机场睡了一晚上，睡在机场大厅里。对，冻得我直哆嗦，也没睡那天晚上。没有，我们这边也没有一个什么朋友之类的。没有朋友，无亲无故。后来我一个大哥的战友在这边28年，最后第2天，他让他老婆把我从机场接回来就在工业市一个叫核桃市的工业城酒店嘛，让我在那儿住着。后来那个大哥从纽约回来，就把我领他家阳光房里住了，给了我1000块钱。我那时候没有钱了，在他家过渡之后，我就去了丁胖子广场。我的队友那时候也放出来了，就这么几个朋友，队友就是朋友了。那时候一路结伴而行的那些人，对，他们关了10天，我关了4天，就开始了美国生活。生活要比路上难20倍不止，生活太难了。在路上你可能体力好点就能到美国来，那时候一天500-600个人翻墙进来，你找不到工作，你干着急，一身武艺没有地方施展的空间，都说美国挣钱，结果挣不着钱，找个工作去给人搬家，搬1天歇4天，能挣个100来块钱，是吧？那这不家庭旅馆，8个人的房间，18给米管油，一晚上，那时候真睡不着，打呼噜的。乱七八糟的事，干啥都有。你8个人，想想。那个时候你有统计过你在国内需要还多少钱吗？我最后走的时候是700万吧，700万，因为我还了300万。对，所以你在这边没有工作，你会很着急那个时候。着急。然后关键是我还得给孩子打点生活费嘛。我是把那个失业补助金申请了，那个1个月1800，这个卡给了小孩他们。对，他们就有半年时间就靠这1800。虽然这些年没干活，但是我一直踢球，你知道吗？踢球让我一直有一个特别好的身体素质，所以我来之后干体力活什么的，我一个呢，真是有时候我感觉顶一般的人能顶俩。所以说我后来跟着一个装修老板，他给一个公司那个干装修，我就跟着他干。那个因为在农村和水泥什么的这些东西，虽然那时候小没干过，但是大约猛的脑子里有概念，知道的怎么干。后来那个我给他干了几个活，他感觉还行。那时候我从120的装修小工给我涨到150了。后来熟悉，正好给那个地产公司，他都是法拍房嘛，他专门做法拍房。对，法拍来了之后，他再翻新往外卖嘛。当时就有一个有纠纷的，就说小王你敢不敢去做？我那时候你想想，一天干个装修小工150嘛，也挣不着什么钱，是吧？往家里打点什么的，也剩不下什么钱。他说有点风险，说你在里面不能让别人进去。我说那行。为什么是不能让别人进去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个产权不清晰。产权有些是前任房主，他是被驱逐走的，他想再回家，对不对？他有一些房子可能是税没交，被政府收回了，他肯定心情那个不爽。我一个老乡当时去干这活，就让人前任房主驱逐人家时候，人家拿枪顶着，你敢那个，我就有风险的。但是我看那套一直就没有人出现过，然后我就进去，一天给我100块钱，让我进去住着。
住着我害怕呀，美国这个房子和国内不一样，是吧？那个又防盗网，这个从那个小门一弄，一脚就踹开了，然后我就去了。去1个月给我3000，我再没事白天再去干干装修小工，反正出去周6周天的，可能1个月还能挣个3-4千，这不1个月就成7000了。7000在美国这个全现金不就挺好了吗？后来我就开始搞抖音，没事我就说洛杉矶山东分路，谁要是难吃不上饭，我说你来就行了，免费住。这不后来就慢慢的就好了，有一些人来了之后也给我钱，加点房租收入就上万了嘛，我就开始租房子干民宿。那时候人太多了，我就啥时候？那个时候23年那个下半年和24年7、8月份黄金时期，就是那民宿我感觉我那房子够偏的了，然后都是爆满。我一套房子里多的时候40-50个人，那一个人你就按15一个铺位吧，也不少钱。就干这个很多资源信息你都会掌握很多，挣这点钱，多的时候1个月3万多。然后我感觉干民宿这个东西就会有点类似于中介似的，我不大喜欢干那种中介，因为我当时就说山东老乡免费住，但是有些给我了，但有一些他不理解你，上面都说坑老乡，对不对？但是我没做过，但是有人给你泼脏水也有。后来我想民宿我不干了，我不想挨那种骂，然后我就开始干那个家庭舱。在家里那个车库里给人发货，那时候还行，2块钱一件。我转型比较早，正好那时候直播也会获得大量的客户，国内客户。后来就来了个江西老板，江西搞电商的，他说我看你直播很久了，我给你30%的股份，我来出仓库，你来负责我美国的业务，然后我在国内搞运营。这不我就开始走上了一个从是家庭仓到一个正规仓库的一个这么转变，我就开始干。这1年时间，我跟着他，我没挣着钱，只能挣个死工资吧。股份我最终是没挣着什么钱，没什么分红了是吧？没给你。对，他最后他说他亏损嘛，他不挣钱。在这个过程中，我就吸取了大量的洛杉矶的人脉和资源。我搞抖音，然后我又通过自己的悟性自己搞一个小的海外仓。后来他又搞那个 POD 工厂，就是现在这个。那时候利润一件能挣$3，现在一件利润可能挣个7、8毛1块。那时候就是我赶上这个时候，我就开始学，到了今年的时候，我就也干上了。对，他们都说很卷很卷，然后但是我应该就是我干民宿的时候，我是山东老乡，他们都出去各个工厂里，成为各个工厂的精英了。等我干的时候，我直接把他叫回来之后，直接我工厂全是精英的团队，1个顶俩的团队。所以我那时候刚开始4个人就能干1000多件，1400-1500的时候，我对面的工厂是十多个人才干这1500件。所以说，你想想我能不挣钱吗？干厂长这是2口子，我山东老乡，还有一些我粉丝就是比较了解的。最起码他没和别人似的磨洋工，在美国这摸鱼磨洋工，你干1天光晃荡1天，这些最起码和咱那个心比较靠得齐，干活的时候实实在在的。所以我亏了2个多月，我就扭亏为盈了。普通工人就是5000块钱左右吧，叫 W2。我的车队基本上就是一天就是180、200的工资，5、6个小时的活，很轻松。工厂累就是工资稍微高点，22、25都有。看22、25算是可以了。对，他那个速度快吧？因为我感觉他值这个钱。我找个20的，我找俩都干不过他一个，我为什么不找个25的能顶起来呢？那有的时候就是这样的，相互的嘛，员工跟老板之间。说利索的话，给高工资肯定是没问题的。像现在这个 POD 工厂，就是你的现在的主营业务吗？主营对吧？主营业务，车队一个业务。我应该在5月份，我另一家公司就是耗材批发，因为我这么多车队，我能覆盖到洛杉矶的大部分地方，大部分仓库，我要给这些仓库卖就是耗材。是这个 POD 的耗材？不是，就是他们需要袋子、胶带、面单纸，然后缠绕膜，我要给他们供这个，我要给做那个服务商给他们。这些就是车队，反正
20来个车，做 local 配送是吧？什么也干。什么也干。OK。那司机呢？司机都是我的山东老乡，德州老乡。我有个小兄弟跟了我2年，我让他干车队队长。OK。这边这个服装厂，我安排我那临沂老乡，他来负责。我一个人精力已经没有那么多了，是吧？得有人专人负责。做老板的还是要多点精力去开展你业务啊这些。刚开始都是我自己干，刚开始那时候亏损嘛，亏损我就得自己4点起，我自己打坨，自己跟他们剪，跟着，所以这里面的所有业务我都是也是一把好手。从搬进来到这个地方，有多少时间在这个地方？半年多了吧，是跟一个江西的老板合作，他给我30%股份，然后那个我负责他美国的业务，他在国内负责运营。我后来这不想单干了，单干之后他当时说的很好，说你订单我到时候给你，你干去我支持你。但是你等你干上之后，很多人就嫉妒眼红，他把订单给我撤了。那你就后面的订单全是你自己去拓展出来的。他撤了之后，就出现了我没有订单了，天天亏损。你想想，1个月房租2万5，再加4个工人，差不多就得5万美金的亏损。然后我就开始从国内自己搭那个运营团队。国内的运营团队主要是负责什么？是运营啊，从 TK 亚马逊卖货。OK。他们就在国内运营，然后帮你获客，然后获得这些信息、那些图案，然后就发到你这里来，你这边来生产。对。我后来就等于又成立一个部门，国内运营，美国生产，形成了这样一种模式。像你看，我隔壁也是干 POD 的，他们只是接单。对，为什么我最近等于是弯道超车超过他们了？他们没有自己的运营团队，他们就是靠客户给饭吃。如果客户把单子感觉有价格低的，他就会转走。但是我不是，我的团队那是我自己的。我不可能把我的单子给别的工厂，对不对？对。所以我这样更稳定。我现在应该是弯道已经超过他们。那等于说他们更像一个工厂，但是你们像一个闭环的一个商业模式。全链条了。OK。包括我们自己的运输，包括往邮局送货什么，我们全能一条龙，全是我们自己的。OK。所以我更稳定，所以和他们拼价格，拼各种方面，我们更有优势的。OK。但是我们的品类还没有他们多。他们还有毛毯了，就是毛毯，那个脚垫子，但是我慢慢的，我现在就是搞直播有一个好处就是信息，然后我再加上我车队的覆盖率，我可以免费配送，对不对？我的价格也比这些什么8net这些大公司便宜接近1/3，我认为我非常之有优势，应该是这个项目我失败不了。那你觉得你从刚来什么都不知道，然后到现在快有3个公司的一个老板了，你觉得你这一步步走来，你觉得在美国最重要的是什么？就是能走到现在这个样子。资金支持，当然这个人脉很重要。我这人唯一一点就是江湖义气比较重。别看我被很多兄弟们伤，但是我江湖义气很重。你比如说我这些工人，都是我一手帮他们的。有一个就是啥活不干，来了2年。等于是我这那个把他弄到车队队长，然后这都是我认为我不需要他有多大能力，我只需要他对我忠诚就行。然后现在你看也都可以了，啥活不干就天天溜达着管理调度车就行。然后我这临沂老乡这都跟着我久的，你说真正感恩的人也太少了。我帮了那么多人，在背后看我笑话的人那个很多啊，在这个世界上真是没有人盼着你比他们过得好。所以说我对大部分人都比较真诚，就是谁找我帮忙，我能帮的我都帮。包括国内货代，他们以前我是通过前任老板认识的，那次是危机的时候，然后货发不出去，我领着人去行行给他发了，所以他特别感激我。后来他所有大批量的 Y2 的业务，我 Y2 的业务一天我能挣1000美金纯正，这么一个小项目，看着不起眼，我能挣1000美金，所以这就是他给我的。就是我俩现在就是绑到一块儿，很多人都说你把这些业务转给真的不行，我和伟哥那是关系，不是你们能比的。这个是我的 Y2 项目。Y2 是个什么东西？Y2 就是换单。OK。Y2，这就是那个
已经代发吗？还是什么？不属于一件代发，一个叫 Y2，反正是。现在，这我这2个小朋友。哦，OK。我带着上班，带着下班，白天就委屈。我上午比较忙，我下午就不忙了。OK。那每天还是要带他们出去溜一溜。对。越来越多的这种老板，帮我。我国内运营当时资金不够嘛，一个河南老板给我拿了300万人民币，然后我这边工厂，然后我济南老乡大老板也给我拿钱。你想我个人能力有了，我再有了资金支持，那基本上很多东西都不是问题了。再说我又不笨，再说我现在应该是在洛杉矶有强大的这个人脉，我只要能把活干好，然后上边资金弄好，我现在自己的运营团队，给自己美国工厂输送这个订单，这现在一点问题没有。我认为现在比较稳固了，和我以前干投机倒把那种活是吧？外汇那种投机要稳定了。只是这些年应该是这3、4年的时间，对我是一次重新的洗牌。我这今年马上38，给我这么一次大的挫折，我认为反而更好。以前刚开始我想不明白，我感觉现在想想反而更好了，知道要干什么了。但是就是孤独，在美国这个生活就有点太孤独了。想家人吧，还是想孩子？别人对我在这个世界上真是都不大在乎了。父母每个月给他打5000人民币，孩子1个月给他1万人民币。其实出来的时候也想着回不去了，能给打点钱就行了。在这个世界，你说孝顺父母，你天天跪跟前没有钱没有用，还是得多给点钱，自己吃点什么。可能这辈子可能再见父母可能不大好见了。有没有机会把他们申请过来呢？岁数大了，岁数太大了，都70多了，然后可能去日本、去韩国见面是吧就行了。我家里还有个哥哥，所以说还有人可以搭把手。对，我哥哥那边也有俩儿子，所以也有个事儿干着，是吧？那小孩还是想他过来吗？想啊，这么孩子们，对，想啊，现在多大了？现在马上6岁了。马上6岁了，那要进小学了。这么长时间就是也淡了，光这有个爸爸，但是这个爸爸一直视频的时候，你那有黑天，我这里白天，就是有些东西他从小他就不理解很多事情，听的时候也很心酸。在国内遇见个这么大的事情，你是实在找不到办法才出来的，对吧？所以有些东西是逼着推着往前走的。当时我也是绝望，是吧？所以人一定要有希望，不管什么时候也得有个希望，让他没有希望的时候，当时我真是开车要撞死了。那你看，就是美国的整体这个经商的这个环境，或者是投资环境和国内有什么区别？在国内我感觉100块钱100万能当500万花，可以利用杠杆。在这边100万就当100万花，你别用不了杠杆。我弄这个公司，我认为政府就没管过你，就是你正常该报税，该申请叫什么 license 还是什么的，你就该申请行了，没有人来折腾你。不和国内咱也做过生意的，什么消防和环保，反正五花八门的哪家照顾不到也给你找个毛病让折腾一下。这边你就是踏踏实实的，就是一心去干事行了，没有那么多事。那下一步你是第3个工厂上来之后，你就想把这个产业链你都可以做起来了，差不多。因为我的车队就覆盖了洛杉矶差不多300多个仓库，如果能把这300多个仓库，然后材料供应起来，应该也是一笔不菲的收入。然后我可以达到免费配送。那你的这些材料的这个货源都是国内采购过来的，还是这边的工厂生产的？像我这么大量的采购，国内都是最低价了，最低价是吧？并且我拿过来之后，能和这边的都抗衡。关税对你们有影响吗？有。现在还有多少关税？现在服装我们都是找的货代都是双清，就是我给他7块8块1公斤，他们来负责我报关，这是税务问题，不用咱管，有专门干这个，只要你花钱就行。自己要不你照顾不过来，事儿太多了。你把这些东西弄过来，还是很有竞争力在这里。对呀，对，现在还是中国的这个 Made in China 的这个竞争力还在这本地还是很强的了。现在
有些不一定，有些来了之后也不一定能挣到钱，亏损了这不多少的好几百万的货来了之后连卖都卖不出。它是款式不行呢，还是销路是一个问题，这边你想想，咱在国内可能寄点东西很便宜，在这边运费很贵，这个产品都不如这个运费贵，很多东西你就自己钻研怎么把这些问题克服解决，你才能挣着钱嘛。像你国内请的那个运营团队，他帮到你拉了很多这种平台的客户嘛？咱家开了个淘宝店似的，对不对？他帮你在网上卖嘛，运营就这个。现在这一块国内的这个资源还是很多的，是吧？有干得好的，有干得不好的，很多运营团队就是亏钱。我不需要国内运营团队挣钱，他只要是能持平就行。但是我需要他给美国工厂提供订单，对，我要让美国工厂挣钱，对不对？我可以美国工厂挣钱之后，我可以那个我国内来给他们发工资都没问题。但是我现在的情况是我运营是有利润的，然后我2个财务系统嘛，然后我这边工厂也是有利润，所以都好。其实美国现在很害怕这个中国制造，你有没有感觉到？质量又好，价格又低，但是他们就怕自己离不开。因为这2年这个政治环境，我后来的认知，我是这2年认知，一直我们接受教育是美国一直欺负我们，然后压榨我们。其实来这之后，你发现了美国一直在帮助我们，结果人家那个什么 WTO 还是什么帮我们改革开放，然后挣了那么多钱，现在你看对人家叫什么不守契约吧，算是人家肯定都撤了。你现在国内经济现在应该我了解的也不是很好了。国家兴百姓也苦，亡百姓也苦，没办法。自始至终中国老百姓就一直苦，以前是关在笼子里，那思维也就那样了，也不恨谁，对不对？感觉一直爱祖国、爱人民、爱机器、爱劳动，对不对？后来才上这边来知道，你看美国人老百姓那个不需要劳动太多，是吧？那才是生活。就是我们从小被太多的东西束缚了，也不知道。你觉得你未来最好的一个愿景是个什么样子的？小孩过来团聚呢，还是考虑把债务还清去中国？回去我是暂时性不想回去了，因为也没什么可留恋的了，是吧？因为那时候是都抛弃我了嘛，对不对？能把孩子接过来就可以了。现在条件好了，是吧？有合适的就在这边安个家就行了。很孤独，每天拉着狗上个班，下班带个狗回去，2点一线。前段时间我很累，前段时间就是4点我就起，然后10点11点睡，每天睡觉的时间都不够，但是习惯了。现在我一天你让我睡，我也就4、5个小时觉。心里有一滩事，就是习惯了，就是习惯了。刚开始就是每天9点都不带起的，就是那段时间上班的时候。你现在自己干，那时候是亏损，你就是4点起，一个当3人用。那你的这些工人也都配合你吗？没有，他们都是9点，他们都是9点。这边也很现实，人家干1个小时，你不管是朋友也好，人家1次半次帮你，后边你就该怎么办了。加班你就给人家加班费。我觉得聊的也挺多的，我主要是想跟你聊一些你那种移民出来的这种感情的这些心里面的一些变化，孤独。对，你出来，你要承受别人承受不了的孤独，你没有资源，就哪怕你有些人带点钱来，你也很孤独。我到现在我就感觉就是很孤独，就是你想成为一个成功者，可能你确实要自己孤独的走很长一段路。很多人就是你看来美国不都怎么说，第1年豪言壮语，第2年什么自言自语，第3年风言风语，对不对？真是这么一个过程。我是这几年来我就没享受过生活，我就一直在挣钱了，奔生活。对，可能在国内我挺会享受生活。你看10点11点起吃点饭，下午找个朋友聊聊天，然后喝茶聊聊事儿。晚上那个他们喝个酒，我喝酒不行，喝个酒。晚上就是夜总会，就是每个人喜欢的东西不一样啊。其实在这边也有，只是说我们可能没接触这些东西。这边我接触过这个东西，还是不要接触。这边这个 KTV 里还有这个车库里吸毒的比较多。我感觉那个负能量比较多，咱还是少去为好，是吧？我很多和我一起来的都已经，我看都吸上了。我们还是
保持一定距离，是吧？是，也感谢你的分享，你的这个移民的故事，希望越来越希望能帮到很多人，对，希望对互相帮助嘛，对，有机会链接生意的可以，你方便的话就留个联系方式在我这个频道下面，或者可以，或者是对，希望你的故事或者是一些经历能够给别人一些这种信息上的帮助。对，其实很多人也是在寻找一些方向吧，我觉得。在美国，我认为还是不要轻易投资。这个美国这个投资风险，我认为更大点。这个人工成本和仓库成本太高。这是我这一次的经验。如果我没有资金支持，我这次就得趴下了，就是另一个故事了。